大家好，我是艺考通三一班长。下面我们讲一九真题。一九真题和一五真题的基础形式相同，都是大体积的独立基础。一五真题学会了，一九真题基本就没什么问题了。在一五真题中有基础联系梁，还要考虑基础梁和独立基础的扣减关系。而一九真题没有基础梁，但是有矩形基础柱。从算量的角度看，一九真题更加简单，计价部分也不难，只是它的出题方式不是我们常见的形式，但是计算原理没变。例如第二问要求计算各人才机的费用，还是用各项消耗量乘以单价，将我们平时写在草稿纸上的计算过程给大家分布列出来，指导大家按顺序计算。平时认真听课跟着学的同学都没有问题。第三问就是材料的变更，这个内容与教材案例10的第三问一模一样，案例10会了，本题也会做。本题最后一问就是常见的白给分题目，按题目要求计算即可。下面我们来看具体题目。某城市188米大跨度运用力拱形横架结构体育馆，下部钢筋混凝土基础平面布置图及基础详图设计如图 5.1 基础平面布置图，图 5.2 基础详图所示，中标该项目的施工企业考虑为大体积混凝土施工，为加强成本核算和清晰掌握该分布分项工程实际成本，拟采用实物量法计算该分布分项工程费用目标管理控制价。该施工企业内部相关单位工程量、人才机消耗定额及实际掌握项目所在地除税价格见下面 5.1企业内部单位工程人才机消耗定额。我先说一下实物量法，然后再分析这个表格。实物量法是计价教材第三章施工图预算编制方法中的一种，平时我们接触更多的是单价法。单价法又分为工料单价法和全费用综合单价法。单价法是计算完分布分项工程量以后，直接套定额预算单价计算人才机费，然后再取费汇总。而实物量法是计算完分布分项工程量以后，先套消耗量定额计算人才机消耗量，再根据各要素的市场价格乘以人才机消耗量汇总计算人才机费用，再按相应的费率计算管理费、利润、规费和税金，最后汇总形成工程造价。表 5.1 就是人才机消耗量定额表。表中分布分项工程内容共四项，分别是 C15 基础建层，单位是粒米， C30 独立基础，单位是粒米， C30 矩形柱，单位是粒米，钢筋，单位是吨。下面是它们的消耗量。左侧一列是人才机项目名称，综合工，单位是工日，除税价是110元，C15 商品混凝土，单位是粒米，除税价是400元。C30 商品混凝土，单位是粒米，除税价是460元。钢筋，单位是吨，除税价是3600元。其他辅助材料费和机械使用费，单位是元。例如 C30 独立基础，人工消耗量是每粒米消耗 0.60 工日，每工日110元，那么 0.60 乘以110就是 C30 独立基础的人工单价，每粒米66元。主材是 C30 商品混凝土，每粒米消耗 1.02 粒米，也就是说损耗率是 2%。 每粒米商品混凝土是460元， 1.02 乘以460就是主材单价，每粒米469.20元。其他材料费是12元每粒米，机械费3.9元。其他三项的人才机单价计算方法一样，不再赘述。接下来我们看图纸，先看基础平面图，水平方向9个轴，8跨，每跨29951毫米。
竖直方向从 A 到 K 共十个轴，九跨，每跨19951毫米。先读说明：一、本图为大跨度预应力拱形横架结构，下部钢筋混凝土独立基础平面布置图。二、混凝土强度等级，基础垫层 C15， 独立基础和基础矩形柱为 C30。这和消耗量表中给出的混凝土强度等级内容一致。钢筋强度级别为 HRB400。 三、基础垫层100毫米，每边宽出基础边线100毫米。在整个平面图中共引出了两种构件，一个是基础，一个是基础柱。基础共有两种，图中每个轴线上的大矩形都是基础，上下两侧的是基础一，共18个，左右两侧中间的是基础二，共16个。在基础中间黑色的矩形是基础柱，每个基础一上面有2根基础柱，共36根。看右下角标注，每个柱子的截面是2×2米。每个基础二上面有3根基础柱，共48根。看右上角标注，每个柱子的截面是1.5米×1.5米。基础平面图我们就分析完了，来看基础详图。其实考试的原图画的不是很完整，但是不影响计算。这些基础详图都是改动后正确的图，免得大家看图时会有疑问。上面三个图是基础一的详图，基础一长8米，宽10米。在1至9轴上，每个轴都是基础一，这刚才已经在平面图中分析过了。中间的两个正方形是2米×2米的基础柱。图中其他的线我们可以结合1-1和2-2剖面图来看。从1-1剖面图可以看出，最下部一层薄薄的矩形是混凝土垫层。大家注意，标注8米的不是垫层的长度，而是基础的长度，所以垫层长还要加 0.1×2， 等于 8.2米，厚度 0.1米。上面的独立基础是楔形的，为2阶，下阶长8米，高1米。8米的两侧的竖线是平面图中左右这2根线，上阶长是8米减左右2个0.5米，等于7米，高2米。长7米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这2根线，在剖面图基础内部还有2根虚线。虚线我在公开课中也讲过，是不可见轮廓线，上部和下部黑色圆点和水平实线是基础内的钢筋。在基础的上部是被抛切到的基础柱，这个柱子就是消耗量表中的 C30 矩形柱，要按矩形柱的计算规则计算，自柱基上表面至柱顶高度计算，高度是 4.7 米。有的同学一看是基础柱，就想当然的算到了正负零，是不对的，一定要按计算规则计算。内部的竖线和横线是柱子的纵筋和箍筋。再来看2-2剖面图，下部是100厚混凝土垫层，长度10+0.2米，上面的独立基础与1-1中的不同为3阶，下阶宽10米，高1米。宽10米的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上下这2根线，中阶宽是10米减左右共2个1米，等于8米，高1米。宽8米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中间这2根线，上阶宽是8米减左右共2个1.5米，等于5米，高1米。宽5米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内部的这2根线。基础内部有一根不可见轮廓线，上部是2米×2米的基础柱。大家将1-1和2-2结合看，就知道在1-1中的2根虚线
就是 2-2 中的这两个台阶的投影线，而在 2-2 中的一根虚线就是 1-1 中的这个台阶的投影线。 2-2 中只有一根虚线是因为在 1-1 剖面中两米高的基础这部分没有台阶，所以在 2-2 中只有下面一根虚线。基础2的分析过程也一样，看基础2平面图，它的长7米宽9米，在 B 至 J 轴上每个轴上都是基础2，这个刚才也在平面图中说过了。中间三个正方形是 1.5 米乘 1.5 米的基础柱，其中其他的线我们可以结合 3-3 和 4-4 剖面图来看，这两个剖面图相对上面两个就简单一些。在 3-3 剖面图中，最下部的还是100毫米厚混凝土垫层，垫层长是7米加 0.1 乘以2等于 7.2 米。上面的基础是两阶独立基础，下阶长7米高1米，7米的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左右这两根线，上阶长是7米减左右两个 0.5 等于6米，高1米，长6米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这两根线。在剖面图基础内部有一根虚线，就是 4-4 剖面中台阶的投影线，在基础的上部是被抛切到的 1.5 米乘 1.5 米的基础柱，高度是 5.7 米。再看 4-4 剖面图，独立基础的下阶宽9米高1米，宽9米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上下这两根线，上阶宽是9米减左右共两个 0.5 米等于8米，高1米，宽8米两侧竖直的线是平面图中内部的这两根线。在剖面图基础内部有一根虚线，就是 3-3 剖面中台阶的投影线，大家可以结合闭幕图一起看。基础详图给大家分析完了，接下来我们看问题。一，根据该体育馆基础设计图纸、技术参数及答题卡表 5.1 工程量计算表中给定的信息，按房屋建筑与装饰工程工程量计算规范 GB50854-2013 的计算规则，在答题卡表 5.1 工程量计算表中列示计算该大跨度体育场馆钢筋混凝土基础分布分项工程量，已知钢筋混凝土独立基础综合钢筋含量为 72.50 千克每立米，钢筋混凝土巨型基础柱综合钢筋含量为 118.70 千克每立米。先看第一个 C15 混凝土垫层，基础1的垫层是长 8.2 乘宽 10.2 乘厚 0.1 乘以18个，基础2的垫层是长 7.2 乘宽 9.2 乘厚 0.1 乘以16个，将两部分体积相加合计为 256.53 立米。第二个是 C30 混凝土独立基础，基础1的体积分成三部分，下阶是8乘以10乘以1，中阶是7乘以8乘以1，上阶是7乘以5乘以1，将三部分体积相加乘以18个。基础2的体积分成两部分，下阶是7乘以9乘以1，上阶是6乘以8乘以1，将两部分体积相加乘以16个。将基础1和基础2的体积相加，总体积为4854立米。第三个是 C30 巨型基础柱，截面为 1.5 米乘 1.5 米的巨型柱体积为 1.5 乘 1.5 乘 5.7 乘以16乘以3，截面为2米乘2米的巨型柱体积为2乘以2乘 4.7 乘以18乘以2，将两部分体积相加
为 1292.40 立米。第四个，钢筋。在问题一中直接给出了基础和基础柱的钢筋含量，和15真题一样，用混凝土工程量乘以钢筋含量即可。独立基础钢筋为4854乘以 72.5 除以1000，基础柱钢筋为1292.4乘以 118.7 除以1000，将两部分重量相加等于 505.33 吨。第一问关于混凝土和钢筋的工程量就计算完了，接着看第二问。二，根据问题一的计算结果，参考资料，在答题卡中列式计算该分布分项工程人工、材料、机械使用费消耗量，并在答题卡表 5.2 分布分项工程和措施项目人才机费计算表中计算该分布分项工程和措施项目人才机费。施工企业结合相关方批准的施工组织设计测算的项目单价措施人才机费为64万元。施工企业内部规定安全文明措施及其他总价措施的人才机费按分布分项工程人才机费及单价措施人才机费之和的 2.5% 计算。这一问就是最开始给大家讲的用实物量法计算分布分项和措施项目的人才机费。先计算表 5.1 中左侧这六项的消耗量。第一个是人工，这四个分布分项工程每个都有人工的消耗，所以要用各自的工程量乘以各自人工的消耗量，然后相加，就是总的人工消耗量等于 256.53 乘 0.4 加 4854 乘以 0.6 加 1292.4 乘以 0.7 加 505.33 乘以6等于 6951.67 公日。下面是 C15 商品混凝土的消耗量，只有 C15 混凝土垫层一项有消耗，用垫层的工程量 256.53 立米乘以每立米的消耗量 1.02 等于 261.66 立米。第三个是 C30 商品混凝土的消耗量，独立基础和巨型柱都有 C30 混凝土的消耗，消耗量都是 1.02 4854加上 1292.4 乘以 1.02 等于 6269.33 立米。第四个是钢筋消耗量，只有分布分项工程的钢筋这一项有，用 505.33 乘以 1.03 等于 520.49 吨。第五个是其他辅助材料费，四项分布分项工程全有此消耗，等于 256.53 乘以8加4854乘以12加 1292.4 乘以13加上 505.33 乘以117等于 136225.05 元。最后机械使用费的计算方法一样，等于82882.08元。各项消耗量计算完了，我们可以填表 5.2 分布分项工程和措施项目人才机费用表了。消耗量这列是我们刚计算的前四项，对号入座即可。除税单价就是表 5.1 中的除税价，工日是110 ,C15 混凝土是400 ,C30 混凝土是460，钢筋是3600，除税合价是消耗量乘以除税单价。刚计算的后两项辅助材料费和机械使用费，因为是费用，直接填写在除税合价这列。第七项单价措施人才机费，题目直接给的，直接填就行，64万元。第八项安全文明措施及其他总价措施人才机，按分布分项工程人才机费及单价措施人才机费之和的 2.5% 计算，也就是表中的1-7项除税合价相加乘以 2.5% 等于 1621.57 元。最后人才机费合计是前八项之和。
来看第三问，这问是与教材案例10的第三问一样，都是某种材料价格变更会相应引起分部分项工程和措施项目人才机的变化。我们来看题目。三，若施工过程中钢筋混凝土独立基础和矩形基础柱使用的 C30 混凝土变更为 C40 混凝土，消耗定额同 C30 混凝土，除税价480元每立米，其他条件均不变。根据问题一二的条件和计算结果，在答题卡中列式计算 C40 商品混凝土消耗量， C40 与 C30 商品混凝土除税价差，由于商品混凝土价差产生的该分部分项工程和措施项目人才机增加费。根据题目要求，是将独立基础和矩形基础柱的混凝土等级提高，由 C30 提高到 C40， 价格由460变为480，但是消耗量不变，还是 1.02。所以第一个 C40 商品混凝土消耗量与第二问 C30 商品混凝土消耗量相同，还是6269.33立米。第二小问是两个标号的商品混凝土除税价差，480减460等于20元每立米。第三小问就是因为价差引起的其他费用的变化，首先是分部分项人才机增加费，等于消耗量乘以除税价差，6269.33乘以20等于12538.60元。因为分部分项人才机增加了，相应的安全文明措施和总价措施人才机也会增加，12538.60乘以 2.5% 等于3134.67元。分部分项和措施项目人才机增加费是这两部分增加费之和，12538.60加3134.67等于12852.21元。第三问我们就计算完了，来看第四问。四，假定该钢筋混凝土基础分部分项工程人才机费为660万元，其中人工费占13%，企业管理费按人才机费的6%计算，利润按人才机费和企业管理费之和的5%计算，规费按人工费的21%计算，增值税税率按9%计取，请在答题卡表 5.3 分部分项工程费用目标管理控制价计算表中编制该钢筋混凝土基础分部分项工程费用目标管理控制价。我们就按题目的要求和提供的表格直接填写就可以。计算基础这一列，案例教材是直接填写数字，也可以按我给大家的这个答案，文字加数字。金额这列，按题目给的条件填写。人才机费660万元，其中人工费660万乘以13%等于858000元，企业管理费按人才机的6%计取，660万乘以6%等于396000元，利润是人才机加管理费之和的5%，660万加396000乘以5%等于349800元，规费是人工费的21%，为180180元。第五项增值税是人才机管理规之和的9%，为677338.20元。将上面几部分相加，就是费用目标管理控制价合计8,203,318.20元。关于19真题的内容全部讲完了，谢谢大家。